冰箱是女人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没那么严重。主权不可侵犯，对不对？对。刚刚讲老师讲版图其实就是主权啊，主权啊，这是我的，什么你也再来插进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刚刚我提到，你如果不想去置换它，那你就再买一个冰箱，一边一国嘛。对不对？一边一国吧，你买一个，我买一个。买你的冰箱，这是我的。对，说婆婆，这是你的，我尊重你。我买的时候我就告诉你，我多买一个冰箱哈，这我冰我的，你冰你的。冰箱不贵。对。可是家里空间要够啊。对，但是我觉得至少小一点，冰箱也有小的。你怎么去跟他讨论去解决这件事情？我觉得这才是一个重点。那就我个人而言，我的习惯，小时候那个黑人牙膏都那个洗的，把它卷到最后一点点，有没有？把它挤光光。挤光光。我小时候那个概念到现在我都还一直维持。就是家里面洗面乳有没有用完挤到最后，我还把它剪掉，嘎的用手去挖。我说我有病吗？虽然我们不是穷啊，可是我就喜欢，我觉得我有那个快感，你知道吗？我说这个有小时候复制我小时候节俭那个把它挖出来的快感。结果我们家的小孩不要说挤到完了，弄完就不用就丢掉了。我是 Kimo 吧，你知道？我看到垃圾桶里面有那个还没有完的，我得我就准备要骂人了。我说这个我拿起来剪掉，我还可以用好几个月，对不对？我的个性，我觉得后来我发现说不对，这个小孩子，你儿子其实是觉得爸爸疯了对，真的是疯了。他说你是疯了吗？还有我有一个坏习惯，你给他夹到你要夹手来去伤掉，要安怎？对不？反正这就是我的习惯。他节俭成性。对，就我的习惯，我觉得这有快感，跟我去买一条新的来用不一样。那后来我就发现，告诉我自己说，小孩子是富着养，我是穷着养，不一样。所以我要尊重他，他不用，我能捡我就捡，丢掉就算了。那你会去在家里的冰箱会去开吗？冰箱我现在放乌鱼子，我都放好几年，7、8年了。有一天我才发现乌鱼子还在里面。因为乌鱼子7、8年呢，那肯定煮起来很有味道。我放在那边，然后呢，冰箱的东西其实我只要稍微有一点价值，我跟 Vivi 一样，有点价值，我不敢淡掉，不敢淡掉，所以我就会有时候放啊。但是我有一个习惯是，只要我太太丢掉，因为我就算了，我不会发脾气。乌鱼子把它丢掉啊？不能说丢掉，他会骂我。我还有一个坏习惯就是买了新的衣服不穿。都先穿旧的，放个2、3年以后再来穿，变旧衣服再穿，要爱有古代来清啦。我再买回来，他熟悉，我太太就把我臭骂一顿。你被行杀，鞋背上啊，这不请姑哎。那也是因为他这样子念我，把我骂到我的就是我，当然因为我们有点智慧嘛，会去了解说我们的习惯到底是怎么样，新的东西放到旧的再穿。现在我就慢慢去改了，至少我知道改。我们有病识感，我觉得我的那种以前节俭的习惯，可以要求自己，不能要求别人。你娶到一个智慧的女人，所以不是，我也很智慧啊，我怎样被盖啊？我就智慧啊。你偶一季到底还几笔啊？有时候因为每年都会送，对不对？有时候放到我都不知道哪一年份的。我跟你讲，这每一年都有送1块2块，我不常吃，因为过期的那个乌鱼子哈，你就不要再烤来吃了。也不要煎来吃，但是你可以把它切块以后，把它剁碎哈，就是把它弄碎炒饭。你先用油，然后蒜头或姜末下去把它炒，炒完以后，这个乌鱼子丁下去炒，然后再加蛋，然后最后加炒饭，一流的。有道理呀。或者你如果真的不会，你拿来给我们了，不然这浪费，欠你呀，哎呀，对不？那翠文你一个人而已，你会有冰箱的问题吗？我觉得我还好，因为我冰箱大部分都是放水啊，但我也有乌鱼子的烦恼，因为我也有买过，然后也是一直放，然后过年过期1年，我就想还可以吃吗？后来我通常都是扔掉了，但是我老讲乌鱼子啊。你拿来，我帮你丢了，这样子对不对？你耗时间呐。因为其实单身的冰箱啦，我觉得比较多是零食的，就像巧克力啊，也是放到过期，有时候也是会感觉到说，这到底要扔还是不要扔？它是可以吃还是不可以吃？的确有这样的困惑。后来我觉得干脆都扔掉好了，免得还要烦心。如果真的觉得它口感已经改变的话，你应该冰箱比较单纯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的冰箱是很单纯的。我朋友像翠芬这样子，要丢还是要吃，还是吃完再丢？后来他就决定，就是像巧克力，他就拿1个起来吃，吃完再跟其他说拍谁。
我要把你丢掉，所以他的内疚感就比较少。真的哈，对，巧克力我们也会放很久。对，其实我觉得丢食物还有一个心理，就是会感觉到自己是浪费的，所以会有一点愧疚感，对那个食物本身，觉得自己是浪费的，好像做了一件不好的事。所以有些时候丢食物会有这种心情在，就一直会觉得啊，刚来的时候啊，巧克力刚来的时候很新鲜，对不对？就想说这可以放因为新鲜嘛。然后放久了以后就想说，这不加不菜。要不然就要丢掉了，就给他吃。不新鲜的时候不吃哦，等到放久了再来吃。黄医师，阿丽娜今天是把你婆婆的冰箱的食物丢掉，会有后果吗？就是我是没有丢掉过他的东西啦，但是我的东西包括我买的米跟买的牛肉有被他丢掉。可是我今天想要从医学的观点讲另外一个事情，就是说这个东西到底能不能丢？是因为我刚刚听完翠芬老师的分享，我就想到有一次我自己是离婚之后，然后就西瓜嘛，那因为西瓜很大，然后就可能晚上吃不完，我就不要浪费，我的不自私然后就在。用那个包一包，再冰回去冰箱，超生。然后隔天起来，我就觉得它没有味道，OK 啊，我继续再吃昨天吃剩下来的西瓜，然后我等一下要开刀，吃下去没多久，我整个人就是想吐，然后想要落腮，然后就是整个就是那种，就是其实就是一个肠胃炎症状到不行。然后那一次我还真因为这样子，我本来想说我要去开刀啦，但是后来我觉得身体状况真的不行，我后来取消那一台手术。那个之后我的一个很大的心得是，你看那个东西价值，不管是乌鱼子还是什么什么，当然它是有价值的东西，可是如果它坏掉你不丢掉，你接下来损害的像。这一台刀的钱我是不是没赚到？那我身体我如果真的再不行，我去医院我是不是花更多钱？有时候那个损失并不是我们喜欢的所以那个衡量不能一直用旧观念。可是西瓜一片可能200年，乌鱼子一皮都要2000韩国的人参很贵的哦。对啊，可是现在就是说，大家就是一个赌运气的问题啊。当然，我们举的例子是因为西瓜太便宜，可是西瓜那时候为什么我把它冰回去再回来吃？不就是因为西瓜我很喜欢，对我很珍贵吗？那乌鱼子或人参我根本搞不好不喜欢吃，那它就相对不珍贵啊。但是黄医师，你大概不知道说，我常常说，现在的小孩子都没有从老一辈或者长辈的生活经验去学习到东西。我们台湾有一句谚语，就是话梅甲西归欢景，你都想，就是说人说了话不算，然后已经答应你了，结果回来又反悔，等于欢景的对了。这个是你生活他们经验就是半夜晚上不能吃西瓜。对了，后来我想瓜类是凉的对，但是我在想是后来再吃那个西瓜冰在冰箱应该是就是出了问题。对，我们看不到。那个它滋生的细菌，事实上里面可能滋生很多细菌，对，没错。特别是牛奶很容易滋生细菌。那个崔芬老师，像这样的婆媳，你怎么看？我是会觉得，的确像刚刚大家说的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婆婆她真的不是这个食物本身，而是那个空间的所有权的掌控性、自主性。你不能丢我的东西，没有经过我的同意，所以我也觉得她的那个被剥夺感。不过这个婆婆啊，她的报复心是很强的，她是会你丢我的东西，我也要丢你的东西，不管丢任何东西，而且我要丢到你会痛为止。所以而且我不但丢你的东西，我还要羞辱你说你胖啦，或是怎么样，所以我感觉，我看这对婆媳关系啦，如果说这个媳妇还想要这段关系就跟先生的关系继续存续下去的话，可能她要改变自我决定的模式，要改变成协商模式。就是说，如果你做任何事不跟你的婆婆协商，那你就要预期你会有一个很不好的后果。但是你来讲妈妈，迄物件吼可能系伤久啊，可能变质啦食来对健康无好。婆婆讲，你免插，你袂使给它淡掉，这样
媳妇要怎么说？我就觉得，如果他说你免惨，你卖给我单雕，那我就会尊重他，卖给单雕。婆婆你可是我也这些猪婆没有人嫁呢。那是要是一猪被红夹，我可以不要吃吧？哦，这个是我的自主权，你不能强迫喂食，也不可以强迫我吃。那我这时候就知道那样食物是不能吃的。可是孙子也想夹起来吃啊！妈妈就说这个已经过期了，不要吃。婆婆说，我们做有人夹咸了，我手上没在夹。那如果说会影响到我下一代的健康了，那这时候可能我就是会勇敢的把食物丢掉。因为如果会影响到我下一代的健康的程度的话，那我就是跟他丢掉了之后，如果他因为我说要丢，他不让我丢啊，那我就先丢掉之后，我来跟他道歉好了。我跟他说很抱歉，我把你的食物丢掉了，但是我跟你道歉。你如果有什么不舒服的话，你就是可以骂我，或是你可以买新的给他，就像我买新的。彼此要尊重。我修正一下，我有丢过我前婆婆的食物，就是有一次是她。等一下来说，好不好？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哈，休息一下。